那后来，对方又说怀孕了，来找你了。但是我长时间不跟你联系了吗？你是已经做了决定要留下来了，所以就不跟对方联系了。对，回来了就不跟你联系了，不跟你就是当中这一段时间断了嘛。没断。断掉了，断掉联系了以后，他又联系我了。要讲实话。所以直到对方逼得没办法来找你了，说出了我怀孕了你怎么办，你才去告诉他这些事儿。你觉得这事儿处理的合适吗？这个我承认啊，处理没处理好，这有点不妥。那后来对方真的找上门了？来了，但是他本来没来，他哥带了几个人来的。我告诉他了，我说我们不可能了，我说我前面前妻跟我复婚了。最后是花钱了事了，也就20000多块钱吧。我问一下王女士，那到这些事发生了以后，包括她处理的那段感情，这些处理的方式种种全部摆在你面前的时候，你现在对这个关先生你是一个什么样的态度啊？从我认识他有没有想过跟这个男的分开？还是这么坚定？从来没有过。即使发生过这么多事，但是现在他要给我交代，我不能老这样纠结下去。你要一个什么交代？彻底改了，确确实实跟别人不要再联系了，好好过日子了。你要的就是一句话。对，关先生能给吗？能啊，我可以向你保证吗？从今以后不会再出现任何问题，只要你跟我复婚。只要复婚，一定切断外部一切情感联系，回归家庭。面对前夫的这个表态，王女士不知该信还是不信，这也是她寻求我们帮助的原因。那么关先生真的是想回归家庭吗？他对王女士的情感到底如何？老师们会做出怎样的判断呢？我先来说一下，王女士心似明镜却紧闭双眼。你每一次听到他的承诺，你知道他能不能做到，你也一直在提防着他，所以你会不断地推翻你前面的认识认可，又给他机会，又认可，又给他机会，又推翻。因为这个人你太熟悉了，但是你每一次都闭上了双眼。那么你为什么会这样做？因为你对你旁边这位相伴了28年的关先生有非常浓厚的情感，你甚至把他当成了家人。可能爱不在，但是这种家庭和家人的情感，这种关联还在。所以你一次一次的相信，这是多么善良的一个傻女人。说完了王女士，我想说一下关先生，你有小聪明，但你没有大智慧。俗话说得好，聪明反被聪明误，你是典型的小聪明耽误了自己。你明明知道有些事会触碰到王女士的底线，但你一次一次的用误会、用误解作为理由把它掩盖过去。这也是为什么你每一次被王女士发现的时候，你都会觉得紧张，你都会说因为她会闹，所以我必须骗她。感觉是一个善意的谎言，但是这个时候谎言终究是谎言，因为你的内心世界就有鬼。她是一个相信未来的女人，她非常相信你对她的许诺，所以今天她上节目说的最多的一句话就是，只要她承诺会改，我就和她复婚。但是你用的最多的语言是什么？是如果我把钱给了她，她不跟我复婚怎么办？这就是我要说的另外一个你的小聪明。你是想我要人和财都要有，所以你不肯放手，不肯松口。所以直到今天在说话的过程当中，你反反复复纠结于钱的问题。王女士坐在这儿，她也不是冲钱来的，而这些种种都让我看到了你在耍小聪明。那么如果你还想和你的前妻王女士真正的好好的过下去，我希望你一定要用大智慧，就是真诚的悔改。